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小懒猫乐剧，由白鹿徐凯主演的《烈火军校》正在热播中。沈君山因为看报纸说谢香被绑架了，于是赶紧到了北平找谢香。他很担心谢香的安危，于是在谢香一开门，他立马关心谢香，甚至连一旁的谢香父母都没有看见，让谢香母亲很不满意。不得不说，关心则赖，沈君山这第一次上门确实没有顾艳珍表现得好。顾艳珍发现这场面尴尬了，于是赶紧说中午请沈君山去外面吃饭。于是谢香、沈君山和顾艳珍就去外面吃火锅了。饭桌上，顾艳珍趁机狂撩谢香，谢香却不想在沈君山面前和顾艳珍秀恩爱。后来沈君山去洗手间了，谢香告诉顾艳珍停下。顾艳珍看到沈君山要过来了，赶紧让谢香撒娇卖萌就放过他。谢香不得已就撒娇卖萌，可惜被沈君山撞见。他是第一次看到谢香撒娇的样子，但是却不是对自己撒娇，这下扎心了。于是沈君山遁走。预知更多精彩，就跟小编一起追剧吧。